苏州站这个站房是真的好看，他瞄的戏剧这个广告真是绝了。这鼠标就很有灵性，又是一个疯狂打速的车。哇，这个软度是真的可以，这才是真软座，这才是软座该有的样子。坐火车游中国，欢迎回到小蓝 TV， 我现在在苏州站。苏沪间火车有很多种选择，今天我们来体验一个特殊的软座火车，只比高铁慢了10分钟，还能直达上海市中心。沪蓝直达1人软座，值215次，50分钟21块5。苏州站这个站房是真的好看，而且非常有特色。江南水墨画，这设计也太用心了。可以看到苏州站是非常忙的，因为它这里有2大干线，一个是京沪线，一个是沪宁城际线。这白天苏州站都不用开灯了，这个采光超级棒。这样设计真的是把中国的古典建筑美还有苏州的江南园林气息展现得淋漓尽致。这个车站的设计者真的是很有水平啊！我好喜欢这个铃声。这个铃声南京站也是同款。旅客们请注意，值215次列车开始检票，有乘坐值215次列车的旅客，请到4B 检票口检票进站。苏州站这个站房跟雨棚是统一风格建筑的。这应该是个显示屏，然后他拿纸糊了一下。乘坐值215次列车的旅客，请在 B 站台按照地面上标有的车厢号排队等候乘车。这个鼠标就很有灵性。请照看好您的小牌。融为一体了，真的好漂亮。Nice。啊，软座车也有，它这个纱帘。国产的软座车不像 BSP 的软座车，窗户不是扁的，就是跟硬座一样正常的方方的。啊，23年10月19号常客刚刚厂修回来的软座车，上车的人还蛮多的。来，抓紧找自己的座位。啊，我特别喜欢中间这个大桌板。60。下去吗？周科一段的这个紫色椅垫确实让它高级了不少。把这个纱帘关上，看看是啥样的。好像确实是敦煌文化的纱帘。啊，列车正点发车，前方到站上海。兰州科宁段的这个电金的这个花纹也是很好看的，还有它这个字体，因为它是最晚一批的软座25T 客车嘛，所以它这个小桌板跟早期的和谐号动合组是一样的，这种下拉式小桌板，然后还可以，还挺扎实的，这是杯垫，然后可以放点东西。这种下拉式小桌板好处就是放的比较方便，而且也比较好维护。我靠！当我没说。我操！这是一个小网兜，
啊，里面什么都没有。如果是正常一般的动车组的话，里面会有信接带，然后再一个报纸啊、报刊什么的。座椅的这一侧是座椅角度调节按钮，大家可以看一下。先把它仰到后面去。它这个回收力度很大啊，然后按一下也是可以直接，就是它就直接靠后面去了。还是很有力的，它座椅可调节的角度还可以，可能比一些现在的动车组2等座要稍微的小一点，但还行，因为它座椅比较宽，它的座椅是真的是非常宽，它座椅的宽度是比2等座要宽一点的，但是比1等座要稍微窄一点点，因为毕竟是普速列车的线宽嘛，它车厢没有那么宽，然后。2+20布局呢，也不会让人感觉到不舒服，也还是可以的。这是咱们节目的祖传项目——座椅软度测试。哇，这个软度是真的可以。以前的国产软座车都是非常可以的，是对得起“软座”这2个字的，比那些什么现在的那些复兴号啊、智能复兴号啊的那个2等座、1等座、商务座好多了。你看这个软度，这个回弹，包括这个后面。这个软度都是很棒的，这才是真软座，这才是软座该有的样子，可以。看射手。兰州觉得厕所，维护的还是很干净的，镜子也很干净。洗手台，这里有一个插座，120伏的双孔插座，这可能是整节车唯一的插座了。可以看到那边硬座站满了人，因为硬座是卖无座票的，而软座车是不卖无座票的，所以说。他们是过不来的，真的，普速列车禁烟很重要。普速跟动车组唯一一个最大的就是优缺是就是禁烟，禁烟之后的普速环境也好，空气也好会好很多。我是非常支持普速禁烟的。这是座侧，因为软席车嘛，软席车软卧也好，软座也好都会有座侧。又是一个疯狂达速的车，重联 CH2C。在2023年的今天，为什么我们还会去选择坐软座车呢？软座车作为上个世纪的高档客车，在曾经确实是一个非常优质、非常商务的选择，但在如今，随着动车、高速动车满地跑，而软座车的性价比其实已经优势也不在了。它与硬卧的差价很多区间，尤其是长途区间，甚至达到了只剩下10几块钱。你是愿意躺着睡个7、8小时，还是愿意坐在这个上面坐10几个小时，或者是7、8个小时呢？我想肯定是卧铺更有性价比。软座车作为曾经最高档的级别的客车，它是承载着一个时代的这个代表和象征的。不能说现在软座车不行了。只能说，随着时代的进步，软座车可能没办法适应现在这个快节奏或者说人们选择更多的社会，它已经成为了一种，只能说是什么备选吧，或者说是实在是没有票的时候，或者说是想提升一点点舒适度，比如说上海到南京区间，或者是苏州到南京，像我今天这样，或者是苏州到上海像今天这样，那么硬座票已经卖完的情况下，高铁票也没有的情况下，刚好有这么一趟车。那么比硬座舒服一点点，比硬座贵那么一点点，而且跟有些动车和高速动车还时间只差那么一点点，那么对吧？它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这设备高端大气上档次。所以说，软座车只能是一个时代的记忆，也是时代的眼泪了。你年年坐这个车往兰州走啊？对，
你每次你买什么席位的？我一般买硬卧。买硬卧。硬卧对。那你会考虑买软座吗？软座一般硬卧没票的话才会买这个对吧？我就说刚刚我刚刚录自己讲的时候也讲了，这个只能做一个备用选择，不能做第一选择，因为毕竟长途它跟硬卧就差10几块钱。你说7、8个小时、10几个小时，你是愿意躺着还是愿意坐着呢？然后他行李也放不下。对，一般。但是如果短途像这种，像是隔壁户建曾经又没有票，然后硬座又没有票，这个刚好比硬座贵个10几块钱，然后时间又跟高速动车差不多时间情况下，这时候软座就很香了。但是知道人很少。那是，那大家买票毕竟不会那个，但这个车其实换了，你觉得对你来说会很不方便吗？对我来说只能去买直40了。啊？是去乌鲁木齐那个？是去乌鲁木齐那个？对。全程打锁。下车吗？我下车往那边哦，对，左转。那个墙上是上海局用过的机车和福建号。它中间这个小桌板挺好的，它是可以翻开来，翻到这么大。它这样的话有一个缺点，就是腿部空间就没有那么大了，就腿部空间就没那么大。如果面对面坐的话，就有点，而且容易社死。但是这个桌子是够大的，吃泡面、办公、打桌游、玩狼人杀都够啊！再见了，国产软座车。他喵的，戏剧这个广告真是绝了！吃2154还有1个星期就再也不会出现在上海站的大屏上了。